弟兄姐妹平安，很快又来到灵修时间。结婚在很多人的生命里面可能是一次罢了，就是因为他这一生只有一次。很多的情侣在预备婚姻的里面，他们都愿意投资没有保留的。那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除了婚姻还有什么东西是值得我们去没有保留的去投资呢？我想没有什么东西比天国比永恒的生命来的我们值得去投资的。今天早上的灵修讲的就是预备天国的来临，我们该做什么。我们一起来看马太福音第25章有几节的经文，我们一起来看马太福音25章第一节，这里说，那时天国好比十个童女拿着灯出去迎接新郎。第14节，天国又好比一个人要往外国去，就叫了他的仆人来，把他的家业交给他们，按照个人的才干给他们银子，一个给了5000，一个给了2000，一个给了1000，就有往外国去了。31节到33节，当人子在他荣耀里面同着众天使降临的时候，要坐在他荣耀的宝座上，万民都要聚集在他的面前，他要把他们分别出来，好像牧羊的分别绵羊和山羊一样一般，把绵羊安置在右边，山羊在他的左边。所以当我们看这个经文，我们看到的耶稣用这三个比喻来比喻天国。一个呢，就是说到童女在预备的时候要好好的预备，另外一个呢，就说到才干，主人离去那交给他们分别不同的才干，最后讲到山羊和绵羊。这三个比喻提醒了我们弟兄姐妹，今天早上我们要好好的预备耶稣的再回来，有一天我们要去迎接他，我们不要错失了这个迎接耶稣回来。第二个讲到我们要好好的去服侍神，按照神给我们的才干，有一天我们要交账的，神给我们恩赐，我们要好好的去使用它。最后讲的是绵羊和山羊，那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好好的服从神，就像绵羊一样。今天我们在真理的里面，在我们的信仰里面学习到东西，我们就去好好的把它给做出来。这个就是耶稣给我们天国里面的比喻，三个比喻，好好的预备耶稣的回来，好好的服侍神，好好的听从神的话语。今天早上这是我们这一生当中里面我们预备天国永恒的生命，我们最大的投资，胜过我们的婚姻，胜过我们的工作，胜过我们的孩子，胜过这一切所有的，因为有一天这些将会过去。今天早上的灵修天国的比喻就提醒我们好好预备，好好服侍，好好听从真理的教导。好了，这就我们的今天早上的灵修，你心里有感动吗？同样的，我们每次灵修神都向我们说话，让我们把我们的感动再一次以祷告交托。耶稣，我们再次谢谢你，通过灵修，通过生活的点点滴滴，尤其在我们的人生的旅途的里面，主啊，你提醒了我们何为永恒，何为家值得我们去投资的。今天早上把弟兄姐妹再一次的交托，把我们也交托，愿我们在这个挣扎的里面，今天早上提醒我们，我们要好好的预备你的回来，好好的服侍你，好好的服从你的话，把弟兄姐妹心里面所想求再一次的交托，愿你祝福我们，祷告祈求奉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灵修完了，你可以再一次的下载文档，然后通过今天早上灵修再一次的默想，愿神祝福你，我们明天再见。